像朝阳，朝阳。哥高一哥哥,哥，很多年没见了，八年，还真是都这么久了。 跟我们市场不都见过了、啊？你知道我跟丽都合作了？你的那些手绘视频我都看过了，把中国风跟轻奢时尚结合的很好，我向公司推荐了。你。那这么说，我最应该感谢的是你才对。我、哦、我请客。哦，正好今天还有工作，下次，下次我请你。哦，好，那一言为定。那我先去忙。 都有。 嗯、笑的跟傻子似的。你谈恋爱了？你店里很闲啊？有谁来我这开玩笑？ 你干嘛这么看着我？哦，oh, 我想说给你换个柜子呢，你这柜子时间不长了，然后你这东西摆的乱七八糟的，回头我再打一个吧。你喜欢什么样的？给你换个大点的。不用啦，我这周准备搬出去住，公司给我租了房子。搬出去住啊？不是住的好好的，为什么搬出去住啊？为了工作方便呗。 我不同意啊！你一个女孩子，在外面住，我我不放心。你我跟你说，我不管你工作不工作，每天晚上必须回来住啊！听见没有？你说你能不能讲讲道理？我又不是小孩子了，我管好我自己，你管好你自己就得了呗。 走了，就这么决定了。嗯，不是，啊、那个家家里哪儿不方便呢、啊？啊，不是我我了工作，晚安。